来看一下这辆车的空调系统如何使用。点击开启空调，点击这里，现在就来到空调的控制界面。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出风方式，在这里可以选择关闭或者开启空气净化，在下方可以调节风量，风量增加，风量降低，在这里可以调节温度，温度增加，温度降低，温度增加，温度降低，在这里可以开启同步，开启之后呢，我们可以通过一边来同时控制两边的空调温度，点击关闭，在这里可以选择关闭或开启 AC 制冷，点击这里可以开启自动空调，调节风量，可以关闭自动空调，点击这里可以切换内循环、外循环以及自动循环，点击这里可以开启或关闭前挡风玻璃除霜，点击这里可以开启或关闭后挡风玻璃以及外后视镜加热除霜，点击场景，在这里可以切换速冷以及速暖，点击香氛，在这里可以选择不同的香氛，在下方可以选择淡、中、浓的程度，或者直接关闭香氛。另外在中控台的这个位置还有两个开关，按下它可以开启自动空调，再次按下关闭，点击这里呢可以开启前挡风玻璃除霜，再次按下关闭。想要关闭空调的话，点击这里就可以了。同时空调还支持语音控制，来看一下。你好 baby， 听着呢。打开空调。收到，已为您打开空调。